今天呢，我一定会保持严肃的把这台电视修好，你们来监督一下。这是一台 LG 55寸的电视，故障现象是灰屏。今天呢，我就分享一下我是怎么把这个灰屏的故障给它修复的。上电开机，背光已经亮了，已经开机了。对于灰屏这种故障，我们首先来测量一下它的 VGH 电压，没有，这肯定是不正常。对于这个 VGH 电压不正常呢，它有几种原因。我们首先要了解逻辑板上的一些主要的电压，我画了一张草图，简单的给你们来讲一下。首先我们是平供电12伏输入，那平供电12伏输入在这个位置，经过我们 DC-DC 升压电路，那 DC-DC 升压电路，然后产生的 VDD 16伏，16伏呢，它有两路，分别送给了我们 COF， 就是 TAB， 那这个 TAB， 还有一路就送到了我们 DC-DC 芯片，这个 GON 就这个芯片，通过这个 GON 芯片产生了 VGH、VGL 3.3， 还有时钟信号等等。我们这个 VGH 电压没有呢，有可能是它的 Y 线路短路造成的，还有一种可能就是这个 VDD 16伏它的负载短路造成的。一般它是这个电容短路或者是 TAB 短路都有可能。我们现在呢，还是先来量一下它的平供电，13伏。诶，奇怪，它怎么会有13伏？一般是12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源，的确是13，看到没有？平供电是正常的。那我们现在来测量一下这个 VDD 16伏，那没有。接下来我们断电，任意取开一边排线，再来测量一下这个 VDD 16伏。那我们把这边取了，它的16伏已经升上来了，那说明就是右边这边的问题。像这种情况，有可能是电容短路，也有可能是 TAB 故障。先还是用这个观察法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看边板有没有电容，有没有明显的开裂，或者是这个 TAB 有没有明显的烧坏的痕迹。如果我们看不出啊，我们也可以用烧机法，就是我们接个12伏电源去烧，烧到哪个电容冒烟啊，或者是发烫啊，甚至是模块冒烟啊，就是哪一个的故障。哎呀，这个惊喜真的是无处不在啊！来，被我找出来了一个电容有明显烧坏的痕迹，看到没有 ？C2605 这个电容明显它已经开裂了，我们把它嘎了。我们再来测量一下这个16伏 VDD， 来，看到没有？已经来了，看图像出来了没有？哎呀，非常的漂亮啊，这个图像完美。不知道我表达清楚了没有？你们有没有听明白？好了，天色已晚，下班回家做饭，拜拜。